有一个小症状，不要怀疑就是气喘。你曾经有的喘鸣声吗？这个大概就很明确了。对，每一次感冒，这个最常听到的。对，每次感冒都痰很多。那最后一个就是吃了以后1个礼拜跟我说，哇，黄医师你给我药好有效，我小孩一吃都不咳了。我说那你就不要再硬盯了，你的小孩就是气喘，因为我上礼拜给你开的就是气喘的药。这里面其实只要1个，我们就可以怀疑。每一个小孩都气喘。我们家可可也是气喘。小孩总是在咳嗽，病情其实不单纯。过敏气喘怎么分？精彩内容千万别错过。那很多医生行医多年，最怕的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是什么？压低烧。今天我们就针对了咳嗽这部分所衍生出的健康问题来探讨一下啊。不过呢，我想这小孩子咳嗽在这部分，尤其是让父母特别的担忧，而且心情特别差。但只要咳嗽，代表气管就不好吗？各位是这样吗？圈叉，请选择。只要咳嗽，气管就不好。这有小可不认同哈。为什么？咳嗽不就是因为气管喉咙一起？会不会是这个逻辑？我们家以我们家基本上就有3个范本来看哈。我们家的老最后面的老2跟老3，其实感觉呼吸道比较不太好。就是气管比较不太好，比较常常会可能一过敏啊，天气一变啊，或者像现在就是有的时候有时候下雨，有时候没有下雨，有时候大太阳，有的时候没有大太阳之后，他们俩其实比较容易流鼻涕，可是反而是哥哥的状况是他常常在咳嗽。但是我觉得3个里面是他生病啦，跟感冒啦，跟就真的有。因为咳嗽而去看医生的次数比较少。我儿子是有事没事都在咳，就算没有感冒也很爱咳嗽。而且他咳声真的很可怕，很像那个狼狗或者是那种狼在山洞里面咳，是那种很洪亮的，但是又低沉的那种很大声。然后他每次咳声就是只要我们去餐厅，他一咳嗽，我一定要赶快把他嘴巴捂住，因为呢，所有的人都会一直看我，因为他的咳声太恐怖。妈呀，家暴！就他以为奇怪，为什么这样？因为想说有狼狗牵进来了吗？真的是那种声音，对啊，就觉得很烦恼。因为我就是看西医、看中医，也都找不出什么原因，不好治疗，对不对？对，他那个咳声真的是太吓人，好想听听看。没有，我就默默赶快走开，默默走开，推到隔壁桌。对，不是我的小孩。好，但是黄医师，小孩子咳嗽，它跟气管健康的关联。到底是怎么样？当然，咳嗽你会想到呼吸道是合理的，但是其实从上到下，小朋友咳嗽的原因非常多，不见得跟气管有关，对不对？鼻子，比如说鼻窦炎，你会咳啊；喉咙这个发炎，你会咳啊；那再来就气管。再来肺炎你会咳啊，心脏衰竭也会咳啊，心脏衰竭也会咳啊，很多人心肌梗塞他是咳嗽一直咳啊，然后妥瑞氏症也会咳啊，像艾比的状况就是他的门诊就憋着都不咳，我会说你回家录影给我看，对，那你反正现在手机随时拿出来，而且你还不能这样对着他录，你就要这样偷侧拍，对。你就可以录到他咳嗽的声音跟那个样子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关联性看缓解很多，对，不见得是气管。我们这边把几个咳嗽的症状情况，我们稍微做一个整理，大家来看看有没有符合的哈。好，你的小孩会不会偶尔咳嗽，运动之后咳得更厉害呢？另外第2点就是咳嗽的时候痰音很重，以及第3，他的精神活动力其实还不错。精神活动力不错，感觉上就不像生病的样子。但这3点有没有符合的？来，有呢。有来，因为我们家老2他就是属于过敏性体质的小孩，那平常就会有一点就是那种，就是鼻子跟我一样，就是会一起床就一定要擤鼻涕，然后哈啾的，所以他在咳嗽的时候，他也会常常咳嗽，而且他咳嗽的时候会有一点痰音，甚至有时候会吐出痰。真的有痰，你看，真的有痰，可是他的痰不见得是黄的，有时候是透明的那种。然后可是他平常的精神状况什么都非常的好。那当然偶尔他如果去做运动，是学校如果跑步啊什么的，他就会咳得比较厉害一点，所以他很少参与这样子跑步的东西。那小可嘞？我自己是3个状况都有但是不是都是发生在小朋友身上。像第一个是运动完后咳嗽，其实我在我青春期的时候，我弟弟就一直是这样子，因为他是跑田径的，所以他有时候短跑一跑完，因为都要练，早晨都要练嘛，有时候一练完呢，他就会咳嗽。然后我们是同一个学校的，然后有时候会咳到晚上都会稍微喘。
后来他就真的变成气喘了。所以现在我儿子有的时候像他们冬天去下午会去练篮球，练完之后他会喘，然后会咳嗽的时候，我都先让他坐着。你有时候在跑步的时候张着嘴巴跑嘛，或者是有的时候要玩的时候，你都是张着嘴巴，所以有的时候冷空气进去的时候，就会造成支气管痒啊，或者是变干了，你就会想要咳嗽。好，然后跑完其实渴得要命，你还要等他喉咙有水，我就一定要先才能喝水。我真的有听过，真的就是小时候就是因为跑步，然后因为马上这样子灌水，而且是灌冷水，他就后来就变气喘。我发现真的只要运动就很容易会开始咳，然后咳的时候就没有办法继续，我就不敢再让他运动了，因为我又怕他会继续吐，他有时候会咳一咳以后，有的会咳一咳到对，然后我也不敢马上给他喝水耶，因为我觉得那样更容易呛到，然后就是可能后面的时候等到他舒缓一点，我就给他含个喉糖或者是喝蜂蜜水，让他缓解一点。来，所以呢，如果有符合这种咳，它会是哪一种类型的咳嗽？来看看这种咳是运动型的气喘喽。什么是运动型的气喘？黄医师，其实很多小朋友运动完之后都会咳个2-3声，但是刚才小可或这个刚刚聊的那个故事，就是你可以明显发现。大家都不咳了，就是刚跑完步咳个2声 OK，大家小朋友都就回教室，甚至都下课回家了，他还在咳。那通常我们运动过后30分钟以后，你还在咳，我们就会觉得怪怪的，你都已经整个身体都冷下来了，你怎么还在这么的敏感呢？表示你应该有可能就是这种运动型气喘。那大家可能想说喘，他没有喘啊，他只是咳啊哈。对啊，那我们就要了解。咳嗽就是气喘的前哨站，所以一开始很多孩子还没有严重到喘，他只是以咳嗽表现，那你可能就会给他什么喉糖啊，对，蜂蜜啊，就会让他让这个咳嗽的这个症状被掩盖住了。那你就没想到下次一次比一次严重，有一次可能就传到不行，你要去挂急诊，要吸药。所以我想小朋友只要有这些。平常就有点咳，运动后咳得更厉害，而且比人家咳的时间又久，咳到那天晚上还在咳，然后痰音很重，不过没有生病的样子，那么你应该就可以想这个运动型气喘。假设气管就像一根珍珠奶茶的吸管好了哈，就那么粗嘛哈。那我们今天因为假设我们今天讲运动的时候，我们吸了冷空气、干空气，造成我们这个黏膜就开始水肿。那水肿以后就会分泌很多的痰，